大家好，我是 Polly， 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超短篇科幻小说《尚未结束》。金属立方体飞船内的光线微微泛绿，令人毛骨悚然。坐在控制台后的生物也被照得有些发绿。这些生物的脑袋正面的中心位置长有一只复眼。自从他们离开赞多星，这只眼睛一次都没有离开过那7个刻度盘。卡 338Y 所属的种族根本不知道睡眠这回事，他们也不知道仁慈为何物。他们复眼下方轮廓分明、残忍冷酷的脸很好地说明了这一点。第4章和第7章刻度盘上的指针停了下来，这意味着飞船已经在目标附近的空间停下。卡推动稳定器开关，接着他朝飞船内的同伴拉尔说道：“我们到了，第1站 Z5689 恒星，这有9颗行星，但仅有第3颗行星适宜生命栖息。希望我们能在这儿发现适合给赞多星当奴隶的生物。”在旅程中一直僵硬地坐着的拉尔站起身：“是的，但愿如此。那么我们就能回到赞多星收获荣誉，同时舰队会过来抓光他们。但先别抱太大希望，能在停留的第1站就取得成功，除非奇迹发生。我们大概得查看1000个地方才能有所收获。”卡耸耸肩：“那我们就去查看1000个地方。洛纳克人相继死去，我们必须找到新的奴隶，不然我们的矿井就要关闭，而我们的种族也要覆灭了。”他在控制台后面再度坐下，向上推动一个开关，激活一块影像面板，面板上显示出底下的景象。他说：“我们位于第3颗行星黑夜侧的上空，下方有云团层，我会在这儿开始采用手动操作。”他开始按按钮，几分钟后他说：“拉尔，快看影像面板，灯光之间相隔一定的距离，是一座城市，这颗行星上有生命居住。”拉尔已经坐到飞行控制台旁边的位置上，现在他也检查起刻度盘，下面没有任何我们需要害怕的东西，城市周围甚至没有立场的痕迹。这个种族对科学的了解很粗糙，假如受到攻击，我们能用一次轰炸抹除整座城市。很好，但我要提醒你一下，毁灭不是我们的目的，目前还不是。我们要样本，假如测试证明他们令人满意，舰队会过来，按照我们的需要带走成千上万的奴隶，接下来我们就会毁灭整个行星，这样他们的文明就永远不会进步到能够发起报复性突袭的程度。拉尔调整了一个旋钮：“好的，我会开启梅格拉立场，我们会在他们眼中隐形，除非他们观察紫外线频段。从他们恒星的光谱判断，我不相信他们有那种能力。”随着立方体飞船的下降，内部的光线从绿色变成紫色和更深的颜色。飞船轻轻地降落，卡走到飞船外面，拉尔跟在他身后。卡说：“看，有2只两足生物，2条胳膊，2只眼睛，和诺纳克人没什么不同，不过个头更小。好，这就是咱们的样本。”他拥有3根手指的手里握着一根缠着导线的细棒，他先是把细棒指向一只生物，再指向另一只生物。细棒末端没有发射出任何可见的东西，但2只生物立刻僵住，变得像雕像一样纹丝不动。他们的个头不大，卡，我会扛一只回去，你扛另一只。等飞回太空后，我们在飞船里能更好地研究它们。卡在昏暗的光线下看着四周。好吧，2只足够了。一只看起来是雄性，另一只是雌性。咱们动手吧。1分钟后，立方体飞船不断上升，一等到他们离开大气层，卡就推上稳定器开关。在短暂的上升过程中，拉尔刚开始研究样本，属于胎生生物，手有5根手指，适合做相当精细的工作。但咱们来试试最重要的测试——智商测试。卡拿来2对头套，把其中一对交给拉尔。拉尔将一只头套戴到自己的头上，另一只戴到一只样本的脑袋上。卡对另一只样本做了同样的事。几分钟后，卡和拉尔阴郁地望着彼此，比最小值还少7个点，甚至没法训练他们做矿上最简单的体力活。他们理解不了最简单的命令。咱们带他们回去，送到赞多星博物馆。我应不应该摧毁这颗行星？不用，也许等过上100万年，假如我们的种族能存在那么久，他们到时会进化到足以充当我们奴隶的程度。咱们继续去下一颗有行星的恒星吧。密尔沃基星报的编辑在排字车间里监督本地新闻版面的排版。皮特，第8栏的空档能多塞下1篇报道，抄排的稿件里有2篇的篇幅都合适，我该用哪一篇？啊哈，会议的报道和动物园的报道。天哪，当然用会议的报道。就算动物园园长认为昨晚猴岛上有2只猴子不见了，又有谁会关心呢？
科幻小零食系列旨在和你分享有趣的超短篇小说。如果你喜欢这个故事，别忘了点赞、关注、留个评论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啦，拜拜。